家好，又到了十一月的普通话日，你知道是什么德育主题吗？我当然知道，主题是尽责。那么我们要怎样做才是一个尽责的孩子呢？就让我们来看看这个故事吧。明天我们要做手工，各位同学记得带厕纸桶回来呀。妈妈，我回来了。妈妈，明天我上学要带厕纸桶。姑仔，妈妈不舒服，等爸爸回来，你请他帮你吧。哎。嗯。哎。爸爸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找一个厕纸桶啊？明天上学要用呢。嗯？哎。哇哇哇！妹妹肚子饿了，爸爸开奶给你吧。姑仔，厕纸桶已经放在书桌上，你把它放进书包吧。哦，各位同学，你们有带厕纸桶吗？嗯，为什么没有呢？唉，都是爸爸的错，累我没有厕纸桶做手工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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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伟，你的火车真漂亮。是啊是啊。你收拾的相当整齐呢。当然，我平时也是自己收拾的。哇，你长大了。我也想像你一样。嘿嘿嘿。好吧，我也要长大。今晚我要好好收拾自己的书包。啊，咦，姑仔还没睡吗？哇，妈妈给你收拾书包吧。哇，我没眼花吧？收拾得真整齐呢。哈，真是长大了，姑仔你好棒哦，妈妈很欣赏你自己收拾好书包，你长大了，非常棒哟。谢谢妈妈。故事中，尽管爸爸下班回家有多累，也尽心尽力照顾我们，相反，我们却把自己的责任推到父母身上。所以啊，我们应当做好分内的事。好像我是我爸妈的儿子，我就有责任照顾好自己，常常关心父母，不让爸妈操心，这是我的角色，当然也是我的责任，是我应该要做的事。每个人在生活中都扮演不同的角色，你可以是父母亲的儿女，可以是石湖墟公立学校的学生，也可以是班里的班长、组长，在不同的角色会有不同的责任。好，现在就让我们告诉你五个尽责的方法吧。一，我要明白自己的角色，并且切实做到。二，我要尽最大的努力把事情做好。三，我要实现诺言，说过的承诺一定记得并且做到。四，我要大方地接受赞美，或者诚恳地改正过错。五，我要衡量不同责任的轻重缓急。对，
责任我承担，负责是尽力完成自己该做的事。你答应别人的事，不管是家庭作业、工作或看顾小孩，都必须认真去做，负起完全责任。你们要知道，尽责的好处可多了。负责任可以得到别人的信任，负责任可以得到别人的爱戴和欣赏，负责任可以得到满足感，带来正面的推动力。接下来，我们一起来读一读以下的拼音：一、责任；二、尽力；三、诚恳；四、推动力；五、实践诺言。尽责常常是落实在生活中的，不论是大事小事，我们总在生活中有我们要负责的事情。好啦，各位同学，明天普通话日见。